亲爱的宝贝，饺子今天要讲的故事是贝尔熊打呼噜。丛林深处，一个幽深黑暗的洞穴里，住着一只大棕熊贝尔。它在那里睡过漫长寒冷的冬天，它缩成一团，紧紧闭着眼睛，睡过了白天，又睡过了黑夜。外面寒风怒吼，夜里能听到各种吼叫声。而这时，贝尔熊在打呼噜，一只小老鼠窸窸窣窣，蹑手蹑脚，从鹅毛大雪中溜进贝尔熊的洞穴。小老鼠吱吱吱地说：“太潮了，太湿了，太黑了。”于是它点着一些小树枝，燃起一个小小的火堆。树枝发出噼里啪啦的响声，大风呜呜地刮着。而这时，贝尔熊在打呼噜，两只亮晶晶的眼睛偷偷地向洞穴里张望。小老鼠喊道：“谁在那儿？”一只野兔跳了进来：“嘿，小老鼠，好久不见了。”然后他们做了一盘爆米花，煮了一壶红茶。小老鼠小口咂巴着红茶，野兔打了一个大大的饱嗝。而这时，贝尔熊在打呼噜，一只獾匆匆跑来，在空气中四处嗅着。我闻到了很香的味道，也许我们可以一起分享。嘿嘿，我带来了蜂蜜坚果，咱们把它们分了，舒舒服服地坐下来吃吧。獾咧嘴笑着说，他们小口地咬着，用力地嚼着。而这时，贝尔熊在打呼噜，金花鼠和鼹鼠从地底下钻出来，鹪鹩和乌鸦也拍打着翅膀飞进来。鼹鼠低声说：“好可怕的夜晚。”鹪鹩叽叽喳喳地说：“好大的暴风雪啊！”大家在贝尔熊的洞中随意地谈论着，他们一会儿说一会儿笑，聊了又聊。而这时，贝尔熊在打呼噜。森林深处的洞穴里，一只呼呼大睡的贝尔熊在自己的洞穴中错过了一场热闹的派对。野兔拨旺了火堆，小老鼠给热汤加了些调料。这时，一粒小小的胡椒粉让贝尔熊贝尔熊喘着气打了一个大喷嚏。此时大家都愣住了。现在贝尔熊醒了，他咆哮着，怒吼着，他吼叫着，嘟哝着，他跳起来，跺跺脚，他叫喊着，抱怨着：“你们偷偷溜进我的洞里，玩得那么开心，可是我呢，一直在睡觉，什么也没玩。”他小声呜咽着，呻吟着，他伤心着，抱怨着。贝尔熊大哭了起来。小老鼠吱吱地说：“别着急，别难过，看到了吗？我们可以做更多的爆米花，我们可以煮更多的茶。”贝尔熊大口地吃着，开心地轻叹一声，然后他开始编一些离奇的故事。大家听着故事度过了这个不平凡的夜晚。当清晰晴朗的黎明迎来第一缕阳光时，贝尔熊睡不着了。而这时，他的朋友们都在打呼噜。亲爱的宝贝，这个故事好温暖呀，咱们下一期见了。